复习一下上次教了什么东西哦。我们上次教了应力集中的观念啊。那在静态受力的时候，它因为形状的问题，这个力量呢就会分布的不均匀。那尤其是这个几何的转弯处啊，或者是缺口处啊，那它的力量就会集中哦，所以它计算出来的应力大小会比你这个就是宣称的应力还要再大 k 倍。那 k 倍是几倍？可以透过查表的方式计算。好，那所以我们上次就介绍了这个表。一般我们在机械设计最常分析就是轴分析。轴分析最常受的力量就三种：拉伸、扭转，还有弯曲。就这个 tension、twisting，还有 bending。那这三种受力状况下，它的应力集中的倍数都不一样。那透过一些重要的参数，一个是你的倒角跟比较小的直径的倍率，以及比较粗的轴跟比较细的轴的倍率的直径的倍率，它就会决定了我这一个应力集中的倍数是几倍。好，那这个是静态受力。那另外呢，我们就开始探讨了什么叫做动态受力，就是说一个轴它如果在转动，同一个位置，它会一下转到拉伸，一下转到压缩。所以其实你看起来你给予的力量是静态的，可是这个轴在动嘛，所以对轴而言，它还是受到动态力。所以呢，呃，简单一个想法就是，比方说哈，现在如果有一个一串烤香肠好了，现在是一个轴哈，中间串了一根香肠，放在一个火炉上烤，旁边装一个简单的马达，转转转，让它均匀的旋转，再烤那个香肠。那个香肠的重力都是永远往下嘛，那你就觉得说，哎，重力往下就是对于那个轴而言是静态力啊，就是那香肠假设轴对称，那个力量不会因为我轴转到几度，对于那个轴产生的力量会改变啊，不变嘛，哈。可是呢，对于轴本身而言，如果在这个轴的某一个位置贴了一个标签，那个标签就是绕着它的圆心呢在做旋转，所以它一下子转到上面，一下转到下面。那我这个有个重力往下拉的话，那上半部是压缩，下半部是拉伸，所以那个标签呢，在旋转过程中，一下被拉，一下被压，所以它就是拉压拉压，所以是动态受力。那这种状况下呢，上次就提到一件事情，如果这个轴的设计它的几何呢有一些缺口的话，它也会也是会有这个应力集中的状况哦。可是因为有一些因素，一个是几何的因素，一个是材料的因素啊，就还有就是这个轴的材料强度的因素，它这个缺口的尺寸对于应力集中的敏感度是不一样的。那所以就有一个缺口敏感度的这个参数。那从这个表里面可以看到，材料强度会改变这个倍数，及你的缺口尺寸也会改变这个倍数。那如果你算出这个缺口敏感度 Q 以后，透过这个公式，然后你刚刚前面那个轴 KT 就是静态受力下应力集中的倍数 KT 也算出来，它可以换算出 KF。那如果最差状况就是说 Q 是1，所以很敏感，很敏感的话，你的 KF 会等于 KT，所以你的静态受力下应力集中假设是2倍，那动态受力下应力集中也是2倍。那如果没有那么敏感，可能这个 KF 就可以比较小，比较小当然比较好嘛，就是最好的话就是说应力集中的倍数是1，就表示说没有应力集中，所以这个没有所谓的应力集中倍数是0这回事哦，最小最小就是1。那为什么呢？因为东西受力
这个是一个理论受力值，然后跟实际应力集中值的一个倍数关系，不会有应力变小的状况，只会有最佳应力集中的倍数其实是1倍，就没有应力集中。OK， 好，那这个就是刚刚讲的这个 notch sensitivity， 就是缺口敏感度的这个计算。然后从这边可以看到，跟材料的极限拉伸强度有关，然后还跟这个缺口的尺寸有关。那从这边趋势有看到说，这个强度越弱的，它 Q 越小。这样子，那所以之前有用几个极端的例子给各位这个稍微了解一下这种应力集中的观念哈。好，那上次也介绍了这个应力集中分析的 SOP 啦哈。那在这边稍微复习一下，我们都以轴分析为例，因为我很喜欢探讨轴分析，我很喜欢考轴分析，所以就把探讨应力集中以及疲劳的这个分析呢列了这个 SOP。让各位了解一下，我大概整个解题啊，那个一步一步的顺序是什么，其实就在这，所以你现在不看就太吃亏了。好，现在呢，我先探讨有一个轴，它就是一个部分直径的粗细不一。那个地方我们会设计一个倒角，通常那个题目就会讲说啊，这个轴里面的所有倒角半径是多少，就讲好了，其实就会告诉你那个粗轴细轴的那个转角处。倒角是多少就直接告诉你了哈，那其实就是要告诉你，等一下你在算应力集中倍数的时候要用到那个半径。好，那通常这个题目就会给你这个设计啊，这些尺寸都给你，那就是告诉你它的几何，然后题目通常也会告诉你它受什么样的力，或是你可以透过一些这个力的分析，你也知道它是受到什么样的力，然后呢，你就要去查你的表，那表有3个，就像我刚刚讲的，一种是 tension。一种是 bending， 一种是 twisting， 那3个表不可以查错。那通常要出一个题目的话，一定就是3个表都列给你，不告诉你现在是哪一种受力模式，那你就要自己判断，我到底是 tension 还是 twisting 还是 bending。好，那判断出来以后，透过这个小 r 小 d 的倍数以及大 D 小 d 的倍数，你可以算出它的 KT， 就是你等等再算某一个。就是你把它想成那个直径最细的那个地方的应力，并非真正这个轴受到最大的应力。你真正受到最大的应力会是那个最细部分的应力再乘上 KT 倍。这件事情要记得。OK， 所以在介绍 KT 以前，你都还是可以用我们前一次考试之前所有的分析方式，但是如果我今天跟你讲说，我们现在要探讨应力集中了，你需要做的事情就是你要去评估它会集中几倍，所以所有的应力的数字在我们的设计公式里面有应力这个数字，它前面就多了一个 K 倍，就这么简单而已。好，那这个是静态受力，可是到了动态受力以后，就会跟材料的性质有关。那通常这个题目就会告诉你它的极限拉伸强度。那因为我们的课本的表格只有钢，然后一定就只是会考你钢嘛，然后就给你极限拉伸强度，就是要让你去查这个表。好，那所以第2步呢，就是在这里用那个材料极限拉伸强度带进去，还有那个倒角的半径带进去，就算出这个 Q 值。那这个 Q 值就代表所谓的缺口敏感度，然后利用这个公式。因为刚刚已经 KT 算出来了 ，Q 要在这里又算出来的，那 KF 就算出来，那这个数字就告诉你，这样的受力条件下，这样的材料，这样的几何，它受到的动态受力的这个应力集中程度就是 KF 倍。好，所以这个就是 SOP 了。那如果这一页你觉得很重要，你可以去 Moodle 那个助教理论上都有把东西 po 在网络上，有缺的话再跟我们讲，我们再把它补上去。OK， 那上次我们又提了一种东西叫做耐久线，那就是在告诉你说材料的强度，它会随着它受到的动态受力呢的一个 cycle 次数累积，
然后它的强度就慢慢的下降。那这个下降的程度就是大约在10的6次方次呢，它原本强度是，就是它的极限强度会下降到甚至一半这么小，然后那一个刚好这个循环受力10的6次方次以后强度下降的那个强度值，我们就叫做耐久线。所以我们上次提到耐久线这，那今天呢，我们就要开始告诉你，那我介绍了这个东西以后，我怎么去做设计？好，那它其实观念呢还蛮直觉的，好，然后等等会介绍几个模型，那这些模型就是透过一个很直觉的观念去推演出来的。好，那我这边我来找一下我的笔记。OK， 所以我们今天呢就开始延伸上次所提的。今天是11月19号。OK， 好，好，那我们就那个机械设计嘛，好。那今天要讲说这个 fatigue， 它的这个就是 design equation 好了。OK， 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一个观念哈，就是说我现在呢，这个可能是时间，然后我可能呢，我受到的这个力量啊，是大概像这样，这个是应力，所以很有可能这个是某一个皮带轮好了，那你也知道这种皮带这种东西啊，它有弹性嘛，所以它有的时候会像弹簧一样，就是被拉开弹回来，拉开弹回来，所以这种有弹性的东西，它张力有可能会忽大忽小，那也很有可能有一个设计，它的这个皮带呢，它就一直在固定的循环运动下，它的张力就忽大忽小。那既然我有一个皮带，通常这个皮带是不是会固定在一个皮带轮上，然后就会有一个主轴？那既然这个张力忽大忽小，那是不是对于这一个主轴的力也是忽大忽小？所以这个轴里面的每一个地方，它受到的应力就是忽大忽小。那很有可能是这样的状况。随着这个周期性的运动，它受到的应力就忽大忽小。那我们就通常会去评估它的平均值，还有它的振幅。那 AVG 这边就代表 average， 对不对？然后 R 这边就代表 range， 就一个平均应力跟振幅应力。那不同的课本它的符号还有用词不一样，有另外一本课本呢，它是用 sigma m 还有 sigma a， 那它这边 m 的代表就是 mean， 也是平均嘛，然后 a 就是 amplitude 就是振幅。那一样的东西，只是不同的命名，所以我忘记你们也没买课本哈，所以未来你可能会在疲劳的设计分析上，就是会有几种不同的命名，那你只要理解一下这些是什么意思哈。那基本上是一样的东西，它只是命名上不一样而已，所以这就有时候会被命名成这样。好，那我习惯的话，我喜欢用这个 Sigma AVG 还有 Sigma R， 好，这我喜欢这一套命名方式。好，那我们来看看既然我是这样动态受力的话，那其实它最极端的受力不就是这一个端点嘛？就这最高点，所以有点像是一个 worst case 的概念就最差状况的观念。那就是说，
sigma avg 加 sigma r 是我的 worst case， 就是在这个动态受力下，这个受到最大应力的那个的状况的应力大小就是 sigma avg 加 sigma r。那我一个很简单的观念就是说，那我这个和啊最差的受力的这个总和，我如果小于等于降幅，那不就好了？这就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动态受力的观念。我把那个，因为其实没有振幅的话，不就是静态受力嘛？那现在就是有振幅了嘛？那我就是把那个振幅，我可能透过一定时间的实验的累积、量测，或是说评估，我去估出来它平均受力跟动态受力下那个最高点是多少。那我这个材料最高点不要超过降幅就好啦。哦，这个就是最简单的一个设计公式。然后这一条线呢，是叫 yield line 还是叫 failure line？ 我检查一下。不好意思哦，因为名词上我希望跟课本一样。这一条线叫做 yield line 哦，就降幅线啊，哦，降幅线。好，那这个降幅线呢，我们试试看，把它在一个图面上画出来哈。那你看一下哦。好，那我现在定义这个点跟这个点叫做降幅啊，最好不要这么左，就要左边一点啊，进来一点，这也是降幅好了，这也是降幅。然后你会发现我这个坐标系有两个轴哈，那这两个轴分别是什么？这两个轴分别就是平均应力跟振幅应力哈。我们刻意啊，在这个因为我们今天在探讨动态受力的时候，出现了两种评估的这个数量级，一个是平均应力，一个动态应力，所以我们就尝试着把平均应力跟动态应力呢画成一个这样的图表，然后呢，我们就来把这个式子放到这个图里面，看会长什么样子。那你会发现，其实你把它想成这个叫 x 叫 y 嘛，那这个不就是 x 加 y 要小于等于降幅，它其实就是一条这样子的斜线。然后既然是小于等于的话，不就是这个斜线的下半部分？所以它似乎就是在一个图面上框出了一个三角形的范围，其实那个范围就是你的设计范围。好，我们来画一下。OK， 画的还可以。所以这一条啊，其实就是你的不要这样子。好，这一条就是你的 yield line。所以意思就是说，我以后做设计，就是我们不是设计的时候可以设计很多件事情嘛？一件事情就是比如说尺寸，或是说设计材料，或是各种跟这个机械设计有关的一些考量。那在这个设计下，我最后总是有最后一步，就是到底我的应力是否超过降幅嘛？哈，那我现在如果知道我的设计呢，轴设计是动态受力，那我就想办法把平均跟振幅找出来，加起来以后，我就不要超过降幅。好，那你如果满足这个公式，其实就代表说你的设计啊，就落在这个三角形里面的某个地方，就是你目前这个受力条件下，你的设计下，你的平均应力可能在某个位置，然后你的振幅应力可能在某一个位置，所以你就是一个坐标点，那就是你的设计点，然后那个点在这一条线以下，那就是安全，是这个观念。好，那如果我要把安全系数加进去的话，这个设计怎么改变？所以我们如果再加上安全系数的话，
那这个公式会变什么？就变成平均加振幅小于等于降幅除以安全系数，其实就这样而已。哦，就是跟我们在之前介绍的静态受力的一些设计公式一样，我们都是把我们的上限值除上一个大于1的数字，那这个就是我们的安全系数，都同样的手法。那假设这个东西是2的话，那我这个设计的边界它就会往内缩。好，所以我现在稍微画一个范例，比如说往内缩，好，就像这样子。所以这个位置基本上就是你的降幅强度除以安全系数，同样的。所以如果你的设计是这个利用 U-Line 这个 model， 这是一个模型，然后呢，你有安全系数的考量，那你的设计空间呢，就从这个比较大的三角形缩小成这个比较小的三角形，你就要在这个小三角形内设计，不然的话，它就有一定的程度会降服。我是这样的观念。好，那再来就有不一样的 model 出现。好，那为什么是这样呢？因为我们都在开始探讨这个动态受力的时候啊，我们都在讲说就是平均受力跟正负就是变动的这个受力，我们就是在看说，它到底你这个材料啊，动态的是受到多少力？可是你会发现它受到这个最大力的这个部分呢，只有一瞬间，然后其他时候它是那个受到的力量可能会小一点。所以似乎啊，我动态受力的这个考量下，它没有像你现在用这个极端设计的这个考量这么严重，没有这么严重。哦，然后所以似乎啊，我们可以在这个设计线上，它的那个限制可以有点改变，但是也别忘了一件事情，你的动态受力呢，它是会受到一定的 cycle 下，它的强度会变小。所以有2个考量，一个就是说我是不是用这个最差状况的设计就太严苛了。好，所以我们现在讲2个考量，就是想法，好，就是说 worst case 是否太严苛了，严格，是不是可以更宽松一点？更宽松一点，我的设计范围就变大。好，那第2个想法就是说，那个耐久线的观念怎么没有在这里出现？好，就是说你的材料强度会那个随着一定的 cycle，它的强度会变弱嘛？那如果我的设计一直是这样，结果这个材料变弱了怎么办？那不就这个边界要再调整，那很麻烦嘛，所以呢，在这个动态受力下 ，U-Line 的这个第1个模型就被修正，他们就认为说应该有不一样的模型。那我现在要介绍第2个模型，那我就跳页跳下一页。第2个模型是这样的，我喜欢用图解的，我把这一个抠过去。因为有几个公式啊，然后不好背，你知道吗？背不太起来。那我习惯就是说，那我们不要背嘛，我们就用理解的，或是用图解的方式。好，那我这边好，这是我们刚刚第1个设计嘛，那